这是根据真实事件改编的新片。拉帕尔火山发生大爆炸，产生的大裂缝导致岩崩，400立方公里的陆地沉入海底，引发海啸。该影片特效一点不亚于2012，人们与死神赛跑，全程紧张刺激，到底谁能在这次大灾难中死里逃生？故事一开始，一艘满载游客的观光船来到火山附近，一名游客跳下水游泳，没一会水里便冒起泡泡，女子没有浮上水面，而是在船底下飘了过去。众人这才发现出了问题，海面涌起阵阵有毒气体，船只还没来得及逃离，船底的玻璃便因为温度过高爆裂。这次意外只有2人幸存，但并未引起当地部门的重视。由于这是一个火山岛，出现有毒气体是正常自然现象，所以有关部门只将这次事件当成了一次小小的失误。况且现在正处旅游旺季，他们不想把事情闹大造成损失。2天后，科考员到山上检查仪器时，发现岩山出现了一条大裂缝，加上数据分析，他们推断出即将会发生一场大灾难，岩山会被火山爆发崩裂，将近500立方公里的岩石沉入海底，激起的海浪等同于一场巨大海啸。2人将这件事告诉主管光头，建议立即撤离岛上的人，可光头并没有听2人的意见，还反过来说丽莎这个新人不专业，却没曾想下一次意外来的要比他们想象中快。隔天2人来到裂缝处收集数据，刚摆好设备，总部便检测到气体浓度急剧上升。光头立马下令驱散山上游客，并打电话通知丽莎。Listen, you have to leave your equipment and get down from there now. A gas emission is imminent. Did you hear me? A gas emission is imminent. 2人立即往山下跑，途中还遇到露营的游客。丽莎呐喊道：“气体有毒，快离开这里！”几名游客随即跟着逃跑，可山上的浓烟实在太大，几人走着走着便失去了方向。丽莎还因为失足滚了下去。醒来时已身处医院中，她被救援队带了回来，身体只是轻微擦伤，并无大碍。而大胖则因吸入气体太多，还在病床上躺着。至于其他游客就没这么幸运了，统统因中毒身亡。光头告诉他，火山那边已经被封锁，暂时不会有其他危险，因为目前只是喷出气体，不清楚会不会喷火山灰和熔岩。光头说，其实我不是不相信你的推断，只是几年前我也遇到过类似的情况，当时公布了火山可能会爆发的信息，引起了民众一阵恐慌。如果要说服上级下令撤离，必须得有足够的数据支撑。之后光头通知了马德里的环境部，环境部表示会重视，但要求他们尽快上报足够的数据。为此他吩咐了大量职员去观察山区的情况，数据显示裂缝还在缓慢扩大，而且表层积攒了大量的火山灰。与此同时，游客艾琳因为跟父母闹矛盾，买了张机票打算独自离岛。然而当他刚坐上飞机，仪器就检测到即将会有火山灰喷发。光头下令马上联系空管局，禁止所有航班进入拉帕尔马岛。然而一切都晚了，大量火山灰喷涌而出。当飞行员收到通知取消飞行时，飞机已抬头起飞。与此同时，艾妈收到艾琳留言，坐上了离岛的航班，连忙冲下山告诉艾爸孩子坐飞机跑了。艾爸说这种情况飞机是不准起飞的，转眼却看见巨大的飞机从火山灰中飞出。没多久，大批伤员被送到医院，夫妻俩慌乱地在里面寻找艾琳，却找了许久都没看到孩子的身影。而就在他路过手术室时，透过缝隙瞄到一个金发女孩，艾妈连忙拉着护士问里面是不是艾琳，是不是她的宝贝女儿。警察给2人看了名单，上面显示艾琳并没有被救回来。警察表示下落不明的大部分是前排乘客，也就是飞机爆炸的那前半截座位，如果有最新消息会通知他们。夫妻俩垂头丧气地回到酒店，以为孩子就这样没了。打开房门，却发现艾琳好好的坐在沙发。原来飞机关门前，他收到了好友信息，是好友说服他回去跟爸妈好好沟通，这才幸运地躲过了一劫。另一边，光头几人向有关部门请求下令疏散群众。And the evacuation also poses a risk to human life. We need to be sure. If the eruptions turns from ash into lava, we're talking about hours. And rocks the size of Manhattan will be pushed out into the sea. And the We consequences can't of... alert people without being prepared. It will be chaos. 直至会议结束，上级还是没接纳请求。光头早有预感结果会这样，他告诉下属，我已经提前让家人坐船离岛，我建议你们也这么做。机场已经关闭，但渡轮还在营运，我会在这待到最后，你们尽快离开火山岛吧。丽莎和光头做了最后的道别，打算带着弟弟一同离岛。
回去却发现弟弟闹事被警察押走，这要是被关起来可还得了？火山要是爆发，连逃的机会都没了。丽莎拼了命的阻止，没曾想因干涉警察办事被一同抓了起来。弟弟倒是很快被放了出来，丽莎却关着无法逃离小岛。与此同时，马德里外交部召开秘密会议，拉帕尔马岛将会发生火山爆发，一场足以威胁百万生命的海啸来临。至于什么时候爆发尚未清楚，大家做好一切可能的应对工作，且为免引起恐慌，务必保密这一消息。恰巧艾琳的舅舅在外交部上班，自己姐姐的一家人都在岛上，这可保密不了一点。他查了一下离岛的渠道，目前只剩一条渡轮在运营，来不及多想，立即通知艾妈，渡轮还有20分钟起航，必须立即前往码头。见状，一家人火急火燎收拾行李。蒙在鼓里的艾琳不清楚什么情况，只知道不离岛就会出事，一个劲地问他朋友怎么办。艾妈答应他会带朋友一起走，可朋友并不在酒店房，电话也打不通。Hun er ikke her. Kan du bare snill å sende en melding, så får vi Jens til å hjelpe, men vi må gå. Nei, mamma, nei! Vi må dra! Det kommer en tsunami! 这下艾琳终于消停了，一家人在路边等了许久都没打到车，距离开船还有几分钟，艾爸只好带着一家人偷车。然而来到码头又被一排地笼挡住去路，眼看还有半分钟开船，且车主还追了上来，艾爸只好先让艾玛带着孩子上船，自己却被车主拦下来问责。最终艾爸掏空钱包，车主才放他离开。可此时渡轮已准点出发，艾爸一刻也没停歇地跑过去，可惜还是没有赶上渡轮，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三母子离自己远去。他只好返回去想租一艘船，却就在此时疏散警报被拉响，女人拒绝租船给他，所幸遇到隔壁房的男人，男人花钱在私人快艇买了2个座位，顺便带上了艾爸。而就在踏上船的那一刻，后方传来巨大的爆炸声。此时一个女人抱着婴儿求救，船夫说满座拒绝带上女人。心地善良的艾爸实在不忍心，站起来把位置让给了女人。另一边，丽莎弟弟恳求警察放了姐姐，撤离警报拉响了，大家都在逃跑，求你放了我姐吧。女警说撤离也是要听指令办事，无论怎么说女警就是不放人。只是另一位警察冲进来说，容颜从山上流下来了，这座岛要完蛋了，你还在这守着干嘛？女警这才意识到危险，犯人什么的也不管了，丢下一串钥匙匆匆逃离。弟弟拿过钥匙冲下去，试了好几条钥匙才把丽莎给放出来。离开时还好心把隔壁房的人给放了，却殊不知这个人将会成为他们逃跑的巨大阻碍。两人走出警局，放眼望去，满山的熔岩正流下来。Er du norske? Hæ? Det er ikke noe poeng å dra ned dit. Alle båtene er tatt. 弟弟说他还有一艘皮艇，之前潜水的时候租的。就这样，艾爸跟着丽莎他们一起逃往海边。而就在他们着急忙慌拉皮艇下海时，刚才被放出来的男人持枪走了过来。男人要求他们让出船只。丽莎两姐弟经历过04年泰国海啸，当时为了救弟弟，父母被冲走。现在弟弟可不想又因为海啸没了姐姐，他冲上去跟男人搏斗。丽莎弟弟在搏斗中中枪身亡，艾爸见状并没退缩，而是选择与坏人对抗。坏人体格比艾爸大，一下子将其摁在水中，所幸艾爸在水底摸到一块石头反击，这才将局面扭转过来。事后他捡起手枪将丽莎带走，而此时已有大批逃难者赶到。经历了上一遭，艾爸不再手软，任何人敢靠近他就开枪。就这样，艾爸和丽莎起航寻找避难处。另一边，艾琳告诉舅舅爸爸没有上船，希望舅舅能想想办法。为此，舅舅找来一位海浪推算专家，希望能通过推算找出能躲避海啸的地方，一来可以拯救姐夫，二来也能帮其他没逃掉的群众。经模型和数据分析，专家推算出在另一座岛的背后，巨浪会在一处凹陷的海湾对撞，对撞的冲击力相互抵消，这个凹陷的海湾便是安全区。与此同时，艾琳和妈妈弟弟已经来到另一座岛的机场。艾妈将4个人的护照交出，声称丈夫排在比较靠后，换来了4条登记手环。而就在他们准备登机时，艾琳看到好友排在队伍的最后，便闹着要过去找朋友。艾妈不希望此时和他分开，可艾琳坚持要过去，并保证一定会回来。艾妈只好放他离开。随后艾琳找到好友，并用爸爸的手环带好友一起登机。此时留守到最后的光头和大胖来到火山顶，想着反正都逃不掉，倒不如临死前见证一下火山喷发，以致敬他们作为地质学家的生涯。这一刻终于来临，巨大的裂缝在此刻产生，伴随着大片陆地沉入海底，海面随即产生巨大的震波，震波冲击到另一座岛。飞机上的人被吓得惊慌失措，尤其是艾妈。
他还没等到艾琳上飞机，思来想去他还是不放心，决定带着儿子一同下去找艾琳。可怎料他前脚刚下飞机，艾琳就带着好友赶了回来，一家人就这样四散分开了。另一边，艾爸和丽莎已来到和妻儿的同一座岛，肉眼可见远处激起的巨浪。丽莎推断巨浪来到大约需要20分钟，说要去找一辆车过来去机场让艾爸原地等等。而艾爸则吓得快心脏病发，双腿发软瘫坐在地上。与此同时，外交部召开记者会议，舅舅顶着反抗上级的压力，贸然在会议上高举安全区的坐标，希望各大媒体能告诉群众，这个地方是可能唯一能躲过海啸的海湾。很快，艾爸便收到小舅子信息，发现安全区就在海岸另一边，拉着丽莎说要赶过去。丽莎看着100米巨浪越来越近，一时被吓得不敢动弹。艾爸喊了好一会才把他劝动，两人开着小艇绕着岸边飞驰，而巨大的海浪就在身后，简直就是在与死神赛跑。与此同时，巨浪也来到了机场附近，飞机即将起飞，艾琳却没在座位上看到母亲，打过去才知道原来他们下飞机了。事到如今也只能各自保重了。艾琳告诉妈妈，舅舅找到了安全区，让她跟弟弟及时赶到坐标处。可上哪去找这个坐标呢？所幸自闭症弟弟有画画的习惯，之前坐船的时候复刻了一张岛屿地图，上面精准地写着坐标位置。也庆幸还有几位地勤人员帮忙，可以跟他们开车过去。此时飞机起航，身后的跑道发生崩裂，刚要起飞时却发生剧烈震动，原来是前方的跑道崩裂了，巨浪近在咫尺，飞机上的人再也逃不掉了。另一边，艾妈一群人来到山顶，身后也是100米巨浪，众人全力冲刺，朝着安全区奔跑。同一时间，艾爸和丽莎已接近坐标，关键时刻指路的手机没电了，不知方向的艾爸只好赌一把。海浪相会处的旁边便是坐标位置，他指挥丽莎掉头进入海湾，刚冲进去便看到2大巨浪对撞。专家分析的没错，力量相互抵消，身后的海浪一下子消停了下来。艾爸和丽莎死里逃生，这里零零散散站着一些避难者，他们都是看到舅舅公布的坐标赶过来的。艾爸打听了一下消息，男人说几座岛都被摧毁了。艾爸并未因躲过一劫而高兴，他本以为妻儿逃上船就能躲过一劫，却不曾想只有自己活了下来。绝望之际，他猛然听见远处居然有人喊爸爸。爸爸！原来是艾妈和弟弟赶过来了，他们战胜了巨浪，一家3口相拥而泣。此时画面给到飞机内，乘客几乎无一幸免倒了下来，只有艾琳还留有一口气醒了过来。她摇了摇好友，发现好友没了呼吸，连忙将好友躺平抢救，所幸还有一位空姐没死。两人齐心协力给好友做心肺复苏，成功把好友给救了回来。随后两人搀扶着走出飞机。故事的最后，救援队将艾琳带到海湾，至此一家4口团圆。这就是根据真实故事改编的《逃离火山岛》。查了一下资料，拉帕尔马火山在21年发生过一次，长达85天的喷发，是过去数百年来最长的一次火山喷发，数百栋房屋被摧毁，8000万公斤香蕉无法出售。但庆幸的是，群众没有像影片中那样，火山刚喷发时附近居民全部撤离，包括游客在内5500人。